看到了什么？他又回来了。他在做什么？他要做什么？他常常叫我不要再打呼了。啊？真的真的。你是不是起床头痛、情绪不稳啊？精神不济。半夜起床上厕所。啊，对对，师傅，你怎么知道？快救救我，救救我！因为啊，我怀疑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中止症，中止症，我叫中止症啊。农历7月俗称鬼门开，很多人都有被鬼压床的经验。今天要来跟观众分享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数据显示，打呼其实有80%的几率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因此打呼与睡眠呼吸中止症仅有一线之隔。那常见的症状有严重打呼伴随呼吸中止、白天精神不济、情绪不稳、夜尿症等。除此之外，还会引发许多疾病及风险，例如高血压、心肌梗塞、中风。如果你有以上的症状，请尽速至睡眠中心或相关科别咨询了解哦。